嗨，欢迎收看大叔今天的影片哈。今天的影片，大叔想要跟各位来聊一聊哈，就是两件事情。第一个呢，就是大叔呢今天跟周友 Gary 一起下周的时候，大叔差一点要翻舟，就遇到危险了。详细的状况，大叔会再跟大家分享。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说，独木舟基本上呢，大叔都会建议要定期的要去检查。那这一次其实。应该不能讲说我没有定义检查，而是说因为大叔才前2-3天才刚钓完，所以都没有都很正常，没有什么状况。那不晓得为什么今天这一次他突然就是水跑进去独木舟里面，然后呢导致独木舟进水，水都已经压到独木舟的后面，导致舟头翘起来的状态。那当然回来就要抓漏了。那好险啊，大叔就是有朋友的帮助下，我顺利脱困了哈。那但是也有一些财损哈。那我们今天除了跟大家分享到大叔这一次遇到的经验以外，然后呢也要再教大家你平常要怎么去抓漏。那一般呢，基本上如果你要测试你的独木舟啊有没有漏水，那建议就是要用架子哦，先把独木舟整个先架起来。然后呢，朝你的那个里面注水。好，那这边看，大叔已经注满满的水。那通常，除非你是外观可以直接看得到有破损、有洞，不然的话，基本上如果你是肉眼看都没有问题的情况下，那应该就是一些特殊的地方，所以你必须把水灌进去，灌到它满到它那个水满起来的时候，它就开始会有洞的地方，它就往那个洞地方流出去。好，那所以现在大叔已经找到了哈，就在这个地方，独木舟进水的原因。来，大家请仔细看哈，这个地方哈，那个在漏水。那到底是什么地方漏水呢？这个我们的独木舟它是上下2个模具去夹在一起，所以这个内凹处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得到？这个地方，我手指给你看，这个地方，啊，这边有个凹洞进去。我研判啊，应该可能是我的那个独木舟的那个拖车去戳到一个洞，那现在找到了，等一下想办法看怎么可以把它补起来。那既然找到的情况下，那 OK， 那我们等一下就是把水再把它排掉，等干了我们再来补这个洞。这个洞的这个地方有一点不好补，也是要考验大叔的技术了。OK， 这一次的修复过程呢，大叔也会把它拍成影片来跟大家分享。那今天大叔要来修复大叔那个破洞的独木舟哈。那今天的修复过程呢，也会完整的呈现给大家看。那我们先来看看大叔的独木舟破洞的位置。通常像这种位置很尴尬。好，跟大家先讲解一下，它这个地方我用手指才摸得到，我肉眼看不到。好，那这个地方它在施工如果很多没有经验的人会想说，哇，糟了怎么办？好，我要怎么去修补？好，其实能修补的话都不是问题，现在只是看用什么技巧。那大叔也会跟大家分享大叔用的方法，来给大家做参考。日后大家在做修复的时候，万一在一些比较尴尬的点，我们再来看怎么修复。那现在这个地方很明显就是我不能用工业的吹风机来做处理，因为这边我烘不到里面嘛。那你烘的话，外面就会受热，所以这个可能会变形。那我手本身我也不可能伸到这边来，因为这边它没有工作区域，所以也就是说，原则上我是放弃直接在主体上面去做热烘。那能做的方式就是直接拿那个塑料条热烘完以后，直接去修补它。那因为我现在这个角度是不好用的，所以待会大叔会把独木舟翻过来，从底部去做修补，这样会比较快。OK， 那我们开始进行。来，大叔把独木舟翻过来的时候，这个洞真的不小。大家仔细看，有看到这个洞吗？这个洞基本上这算蛮大的洞了对，所以基本上大叔所想采用方法就是直接在外面把那个塑料条加热，温度加热完以后，再直接在这边做修补，然后把它补个2-3层。OK， 那我们就用这个方式来处理吧。好，那大叔所采用的方法就是先把那个补料条把它先裁成一小块，然后呢因为我们在用热烘枪的时候会很热，如果你用手拿，你一定会烫伤所以用那个尖水钳去把它夹住，然后先把它烘软了以后呢，我们再
把它放到那个洞的位置，然后再用那个一字形的柔赖板，好，我们去把它推平，好，那不用一开始就想要先把它填得很厚，修补到2、3层，啊，都确定没问题了，我们再来做第2次的漏水测试。好，我们现在就是要把它烘软掉哈，然后它现在是白色的，待会它热的时候，好，它会变成透明的，好，温度已经上来了，我们就把它慢慢烘。好，大家仔细看了，它开始慢慢有变透明了哈，仔细看有看到了哈，有一点变透明，那就表示它温度慢慢的在起来了。好，我们就慢慢把它烘到就是差不多，我们就可以把它烘到那个洞那边了哈。好，有点软掉、结掉了哈，大家仔细看到了吗？好，其实现在已经可以用了。OK， 那我们准备把它烘到洞那边了。大叔已经做了第1层的那个修补了哈，那当然不会是只有1层啦哈，目前就是先补上第1层。那刚刚大叔在做的时候呢，因为他有时候还是没有很平的时候，所以刚刚大叔是有用热风枪往这边吹，然后但是就是控制住温度，然后在吹的时候呢，这个白色的那个补料条它变成又有点透明的时候，我再用柔赖把稍微在旁边再把它推平，好，稍微让它推平，好，那推平完以后，现在让它稍微再冷却一下，啊，等一下我们再做第2次，好，大叔还有准备第2片，好，等一下还要再做第2次再把它补强 ，OK， 好，那大叔基本上呢已经修补好了哈。这边有薄薄的1层，哈，这边洞比较，因为洞在这边嘛，所以这一层比较深，好，所以是白色的，好，已经有把它做修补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是准备在做漏水测试，如果没问题，那就算是修复好了。那既然呢已经修复完了，那是都已经翻过来了，大叔顺便去修复一下独木舟啊，哦，这个整个铁甲鬼拢死，哦，大概看。好啊，刚刚有稍微修复一下这一段，大家仔细看这一段，好，这一段还没修复嘛，这一段，好，刚刚稍微修复一下下，变得很粗，它还是刚修复而已，很光滑。好，那顺便把独木舟做一个检查，啊，顺便做修复 ，OK。好，那大叔呢已经把那个独木舟的破洞已经给它修补好了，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再做第2次的抓漏。那一定要确定呢，你原本修补的洞呢，已经完全没有问题，然后水在独木舟里面的压力呢，也有撑得住，好，让它不会渗透出来。那这样子我们才能完全的算是解决这个问题啊，然后才能放心的下水。OK， 那我们接下来就来做第2次的抓漏的测试。OK， 好，我们现在开始加水哈，把它加满。目前呢，那个水大概已经有7分满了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手下去的位置啊，现在已经有7分满哦，已经很深了啊。那目前我们来看一下周底，地表都是干净的哦，都还没有滴水。那这个水位呢，也基本上还没有到达大叔那个破洞的那个高度哦，所以大概要到8分哦，等下才能知道。那当然，大叔是要把水灌到它能承受住的最满哦。这样才能去抓到那个哪里有漏水的问题。那我们就再等一下啊，一点时间。大叔呢，目前呢用目测的方式哈，看大叔修补的洞哈，这个地方哈，目前状况都还不错，都没有漏水出来的状态哈。那应该这次修补的很成功，也很漂亮。对，那水快满了。好，这个水位基本上应该是已经到达那个
那个破洞的那个高度了哈。那等一下等水完全灌满，我们再让它静置一段时间哦，因为它这样子里面会有水压。那看这个修补的那个修补的状况能不能承受得住这一次里面的水压哈。如果都没有渗水出来，那就大功告成了。好，看来这个水已经几乎要满了哈，大家看到了没？已经是大概在舱盖口这边了哈，水大概基本上算已经是满了哈。那大叔要把水关起来，其实这样子的测试已经够了啊，那不用再多了。OK， 我们先把水关起来。那我们现在给它静置一下，我们把它静置一下。同时呢，我们再来抓抓看，同时独木舟还有没有哪里有破洞哈，然后有漏水。如果有漏水的话，你的底部哈一定会有水痕啊，会有滴水。那目前看起来地面都很干燥哈。那刚刚那个洞呢，大叔也有观察，都没有漏水，修补得很成功。OK， 那其实哈，像这种独木舟，如果它有损毁的话，各位朋友也不用紧张了，因为这种塑料的东西，它都可以用塑料的东西来做修补，只要它的修补的角度好修补。你看大叔连这一次这个角度这么刁钻。哦，也都可以修补，所以基本上应该，能修补好的程度大概90%都应该是能修补是没有问题的。OK， 那我们就让它静置一段时间。大叔的第2次抓漏算是测完，然后测试的结果也很满意，很成功啊。那大家日后想要去对你的独木舟做抓漏的测试，就可以用大叔这个方式。然后呢，找出问题，然后去把它修复。你一定要修复好了，你如果没有修复好，你这样下水你也是会怕怕的，对不对？好，那修复完了以后，再做第2次的抓漏，确定都没问题，好，这样大家才会安心。OK， 好，我们现在在用这种抽水机哈，来把里面的水抽干。那这个水也不能浪费，我们可以拿来洗舟，顺便洗舟，或者是顺便冲一下车子，把车子脏脏的灰尘我们把它冲掉。这样水才不会浪费。OK， 我们先来冲一下车子。那大叔这一次呢？所造成的那个洞其实是这个拖车杆所造成的。那为什么呢？因为大家仔细看现在上面只剩铝管，它原本应该要有一个这个我们的塞盖，那这塞盖塞住以后，它才不会让这个边边这么的利。那当天的状况就是这个掉了，一个掉了一个坏，那应该是大叔的那一天的状态，就是精神状态不是很好，因为晒了一个早上的太阳，所以在装这一支的时候，角度没装好的时候，还不小心折断一支钓竿的钓竿柄，那角度不对，所以我还在瞧了一下，然后可能是那时候把这个用掉下来，那因为这个角度它没有穿出排水盖，它等于是斜插，才会插到那个独木舟的里面。那独木舟它的模具是有分上下模具，所以它的那个排水孔的直径上下是不一样的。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它里面会有一个内凹处，空间不大，但是有个内凹处，刚好这个地方就卡在那个内凹处，那导致穿刺在那边。然后那天又很热，记住独木舟这种塑胶的东西，它如果天气很热的话，它的舟身会比较软一点点，所以这时候上面有压一点重量的东西，这边又硬刺的，就会把它刺穿。那天大叔的洞的产生的由来是这个原因，好跟大家分享。那现在这个东西呢，大叔必须得找个东西把它塞盖，把它盖起来，都可以。那大叔刚刚去小北百货买了一个桌椅的那种脚塞，来打算来套在这上面，那用这个方式来解决掉它的这个塞盖的问题。OK， 那这个经验跟大家分享一下。